大家好，欢迎您关注微信公众号365读书，我是超宇。我记得你去年秋天的模样，这首诗是智利诗人巴布鲁涅鲁达的作品。涅鲁达一生当中有三次到过中国，见过茅盾、丁玲、艾青等等一些文化名流。1927年作为外交官的他给宋庆龄颁发了列宁国际和平奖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这首诗收录在他的诗集《二十首情诗》和一支绝望的歌。我如果爱你并且深爱，我就记得你每时每刻的样子，尤其是那年秋天，你走在我的岁月里的模样。我记得你去年秋天的模样，灰色的贝雷帽，平静的戏，晚霞的火焰在你的眼里争斗，树叶纷纷坠落你灵魂的水面，你像满生植物紧缠我的两臂，树叶收藏你缓慢平静的声音，燃烧着我的渴望的惊愕的篝火，缠绕着我的灵魂的甜美的蓝色风信子。我感觉你的眼睛在漫游，秋天已远去，灰色的贝雷帽，鸟鸣，以及房子般的心，我深深的渴望朝那儿迁徙，而我的吻落下，快乐如火炭，船只的天空，山林的阡陌，你的记忆由光、由艳、由平静的水塘组成。你的眼睛深处燃烧着千万霞光，秋天的枯叶绕着你的灵魂旋转。